唐僧诱发的一场灭国战争。唐僧原名陈毅，法号玄奘。唐僧之所以能家喻户晓，不是因为他对佛学的贡献，而是因为《西游记》这部古典名著。小说中，唐太宗对玄奘西天求佛是大力支持，甚至还和他结为兄弟。可历史并不是这样，唐朝的国教是道教，因为道学创始人老子的原名是李耳，李渊父子造反时就自称是老子的后人。李世民登基后更是热衷道教，传说推背图就是在李世民授命下由两大牛人道士李淳风和袁天罡编写的。另外，太宗对药王孙思邈这位神奇老道士也是格外尊崇，所以当玄奘申请到天竺进修佛学时，李世民并没有批准。公费出国没戏，玄奘于是冒着被杀头的危险，九死一生偷渡出国。当然，他就不可能有大唐的护照，也就是《西游记》中常提到的通关文牒，也更不可能被李世民认为玉帝了。玄奘西行的终点是古印度的那兰陀，印度通常被认为是佛教的发源地，可这也许是个美丽的误会，因为佛陀释迦牟尼的出生地实际上是现在的尼泊尔。不过这也无所谓，因为古印度更像是一个地理概念，除了强盛的孔雀王朝和短暂的季多王朝外，古印度基本上不是一个统一的国家。玄奘在整个印度地区一待就是17年，佛学知识逐渐碾压本地和尚，一时名震整个印度。玄奘42岁那年，也就是他游学印度的第15年，中印度的戒日王接见了他。戒日王是印度历史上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代帝王，他建立的戒日王朝一度统一了北印度。不过与孔雀王朝的中央集权不同，戒日王朝只是名义上的印度帝国，帝国内依然是小国林立，戒日王更像是中国历史上的周天子，是这些分封国的宗主。不过这也够戒日王在玄奘面前炫耀了。爱国和尚玄奘不动声色地提到了中原霸主李世民，诱发了戒日王对大唐帝国的神往，随后戒日王开启了与大唐的官方交往。唐太宗对印度的来访很是欣慰，自然派遣使者回访印度。当年大唐出使印度和唐僧西行一样，都是沿着古丝绸之路穿越上百个中亚小国，途中有沙漠、戈壁甚至雪山，所以回访印度当然是个苦差事，大唐也不会派遣什么重要人物。作为副使的王玄策也没有想到自己的命运最终和印度粘到了一起。第一次出访还算圆满，王玄策陪同正使李仪表受到了戒日王的接待。另外，大唐使团在印度游历2年，甚至到达了印度以北的尼波罗，也就是现在的尼泊尔，与当地贵族建立了良好关系。贞观21年，王玄策再次出使印度，不过这次王玄策被授予了正使身份。可就在王玄策出使的途中，戒日王在恒河洗澡时被淹死了。由于戒日王没有儿子来继承王位，印度国内大乱，大臣阿罗那顺趁机篡位夺权，成为了中印度的国王。当王玄策率领使团进入印度时，阿罗那顺军队突袭了王玄策人马，大唐使团只有30人，仓促迎战之下寡不敌众，王玄策等人稀里糊涂就做了俘虏。印度其他王国向大唐进献的贡品也被贪心的国王阿罗那顺霸占了。不过王玄策没有坐以待毙，他趁印军深夜看守懈怠，和副使蒋士仁逃了出来。按理说王玄策应立即返回大唐向太宗汇报，由朝廷决定是否惩罚印度国王阿罗那顺，但王玄策做出了一个大胆决定，他要一举灭掉印度，因为羞辱大唐的使者就等于羞辱大唐，没有兵马就去借兵。王玄策不愧是个出色的外交家，
他立即想到了上次出使印度时交好的尼波罗，也就是现在的尼泊尔，还有吐蕃的松赞干布，因为这两股势力在戒日王死后已经成为了新国王阿罗那顺的潜在敌人。松赞干布之前被大唐修理过，又如愿以偿地迎娶了大唐的文成公主，对唐朝恭顺多了。虽然文成公主只是李唐远氏宗室女，是李世民不愿自己女儿和亲而册封的大唐公主，但名义上李世民也算是松赞干布的老丈人。松赞干布对印度的辱华事件表现得义愤填膺，可提到借兵，松赞干布就变得扭扭捏捏。不过还是借给了王玄策1500兵马，比较起来尼波罗就单纯多了。当然也许是王玄策的口才太好了，尼波罗居然借给了他7000骑兵。同时王玄策还在大唐西域各藩属国以大唐名义集结了1000人马，这样王玄策统领人马已接近10000。除了自己和副手蒋士仁，该部队就是一支由海外军团组成的联合国军，而联合军的主帅还是一个没打过仗的低阶外交官。阿罗那顺没想到王玄策这么快就杀来了，于是征集了60000兵马迎敌。那个时代印度最牛的是象兵，训练有素的象兵一向是刀枪不入，势不可挡，阿罗那顺自然启动了强大的大象军团。而王玄策临时东拼西凑的人马不到印军的1/6，战场还是在陌生的印度领土，所以怎么看这都是一场没有悬念的败仗。然而印军自古以来就有一个致命弱点，打仗不太在乎战略战术。反观大唐，自立国以来就崇尚武力，文官能上马拼杀，熟读兵书也很正常。没吃过猪肉，还没见过猪跑，王玄策知道大象怕火，就采用了战国军事家田丹发明的火牛阵，一仗就击溃了印度数万象军。阿罗那顺被杀得吐血，于是放弃野战，死守城门。可接下来的事让阿罗那顺傻了眼，第一次带兵攻城的王玄策就地打造云梯弩车，把唐军的各种攻城手段一一拿来练手，没想到3天就攻破了中印度的国都。阿罗那顺仓皇逃命，跑到了东印度，不甘失败了，阿罗那顺又从东印度王施鸠摩那里搬来救兵，准备反攻。可笑的是，不懂兵法的印军再次被王玄策设计全歼，阿罗那顺也被活捉。不久，阿罗那顺的王妃和儿子据守的卫城也被王玄策的副使蒋士仁攻破，远近城池纷纷投降，中印度被彻底平定。由于东印度援助了阿罗那顺，王玄策准备趁势灭掉东印度。国王施鸠摩吓得魂飞魄散，连忙送上大量马匹金银向王玄策谢罪投降。王玄策救出被俘的其他外交官员，将中印度国王阿罗那顺塞进囚车，满载战利品返回大唐。唐太宗龙颜大悦，王玄策被连升5级，成为了从五品的朝散大夫。王玄策以一己之力从北印度杀到中印度，又从中印度杀到东印度，没动用大唐一兵一卒，灭了印度地区最大的王国，征服了半个印度，绝对是史上最能打仗的外交官。按理说王玄策的不世奇功应该被史书大量宣扬，可惜王玄策成也印度，败也印度。就在王玄策征服印度后，他从印度带回了一个神棍，该神棍自称已经200岁，有长生之术。此时的李世民身体每况愈下，开始迷信各种仙丹，所以李世民要求印度神棍配置长生药。可服用长生药不久，李世民就病逝了，准备完善的东征高句丽计划也因此泡了汤。继位的高宗把国内外所有卖假药的神棍都赶出了朝堂，作为推荐人的王玄策，他的官位也永远地停在了从五品。